大家好，昨天的中午12点吧，中国在黄海海域首次实现了海上火箭发射，长征11号火箭呢，从海上发射平台点火起飞。此次发射呢，一共带了7颗卫星，也就是一箭七星。这个火箭一共带了7颗低轨道卫星呢，去了太空。那么中国为什么要搞海上卫星发射呢？是因为地球自转所带来的那火箭初速度的影响。那么越靠近赤道发射呢，越可以节约燃料，同时呢增加载荷重量增加卫星的寿命。这个载荷重量呢，就是说你这个火箭的重量会加重，那么所带的卫星呢也会大一些。当然这只是理论上的状态了，但实际上会受到地形了、天气了等等很多因素的影响吧。那么中国海南的文昌火箭发射基地呢，是靠近赤道的，但是那么在陆地上呢，也会有很多的问题了，譬如一个就是环境了，再一个就是火箭回收，那么回收的残骸呢，容易落到人员聚集的地方，有可能会砸到人，那么也可能会砸到其他的东西啊，那么再一个呢，就是在陆地上火箭发射的时候要进行航空管制还有陆地的管制了等等其他的一些管制吧，同时火箭发射的巨大的声响等等会影响周边的人群。因此火箭的发射呢，要离城市、离人口的聚集区，非常的遥远。那么这都带来了很多的限制。那么在海上的发射，你就可以在赤道附近了随便的找地方，那么各种角度吧随意的发射，受到的影响很有限了。那么中国的这个海上发射的技术还不是很成熟。这一次中国是在黄海海域也是靠近大陆的近海海域，离赤道也是非常的远的。但是这却对中国的火箭发射技术实现了一次零的突破。那么有一才有二嘛，先把近海发射出去，证明我们有了这个技术。那么随着这个技术的不断成熟，就可以到更遥远的海域去发射更多的卫星了。但是吧，这个海上发射火箭并不是一个十分新的技术。其实美国在以前也搞过，但是后来不搞了。为什么呢？就是美国在太平洋靠近赤道有很多的军事基地。那么这些军事基地都是一些小岛，它远离大陆也远离人口的聚集区那么所以它在发射的时候呢，受到的限制就非常的小了。那么俄罗斯也搞过其实苏联的时代就开始搞了。大家知道了，苏联的纬度比较高，那么苏联整个国土也好，领海也好，距离赤道是非常遥远的，所以海上发射呢，对苏联非常的重要，对俄罗斯也非常的重要吧。那么这项技术呢，俄罗斯一直没有中断，但是俄罗斯始终面临着一个资金的问题而且俄罗斯的海上发射的这个商业化不足就是找俄罗斯通过海上发射卫星的国家也好或者俄罗斯国内的公司也好，并不多。那么所以俄罗斯在这一领域吧，有很多先进的技术，但是也面临着资金匮乏的窘境。再回到中国吧，那么中国的火箭卫星发射吧，主要还是以陆地为主了中国的四大发射中心，酒泉、太原、西昌和文昌。那么海上的发射呢，并不会成为一个很主流的发射方式了在未来的可能也不是很大了。但是，它会给有一些在陆地上不方便发射的卫星做一个很必要的或者很有益的补充吧，尤其是低轨道的卫星那么一说到低轨道的卫星，我们就会想到一个人了就是特斯拉的创始人，他也创办了一个 SpaceX 就是最开始搞火箭回收的嘛。那么现在呢，又搞一个星链计划他这个星链计划第一批卫星已经发射出去了。SpaceX 呢，原本说要发射12000颗卫星，给全世界人民覆盖免费的 WiFi。当然这个牛吹的有点大了。这就涉及到大众传播学中一些比较
荒唐吧，或者是比较吸引眼球的一种传播方式了。因为它忽略了三个问题，一个是单颗卫星的上下行宽带有多大，第二个是单颗卫星的覆盖面积有多大，第三个就是单颗卫星所能容纳的用户数量有多少了。那按照 SpaceX 的计划，不要说全球了，就是覆盖整个美国，它那12000多颗卫星也是不够的啊。所以啊，这就涉及到很多宣传吧，公司的宣传也好，或者是自媒体的宣传也好啊，往往把这个事情啊做得很夸大。那么以前大家觉得我们拿个手机就直接能收到卫星的 WiFi 了，但事实上是不能的。那么卫星所提供的 WiFi 啊，更多的是给基站的接入。简单说嘛，就像我们以前看电视那个大锅一样，这个大锅是收卫星的信号，然后把这个信号呢传递给家里的电视。同样的道理，那么卫星的宽带呢，那地面也是要有一个基站啊，类似大锅的基站，把它接收下来，然后呢再传递给各个的用户。所以啊，这个卫星的宽带呢更适用于人口稀少的地区啊，譬如沙漠了、戈壁了啊，譬如新疆、西藏的一些无人区了啊。那么对于人口密集的地区，那么接入宽带速率更高啊，费用更加低廉的啊，还是我们现在这个光纤的接入。那我们也知道了啊， SpaceX 呢背后有 NASA 呢，也有美国军方的合作，这其实啊就涉及到美国的一些国家的核心利益了。简单的说吧，那么以前的卫星发射呢，主要是一些大卫星，譬如一些国际空间站了啊，或者你要登月了，或者是对外太空的观察了。那么随着时代的发展啊，对这个低轨道卫星的需求越来越多，因为低轨道的卫星涉及到我们的通讯了。那么以前啊也需要低轨道卫星，但是在以前的那个通讯时代啊，这个手机啊仅仅是打个电话，仅仅是传播一个语音的信号。那么它对卫星的要求并不高，数量的要求呢也不是那么多啊。那随着我们这个手机网络的越来越普及吧，对这个低轨道卫星的需求也是越来越大了。但是啊，这个低轨道卫星的轨道的大小是有限的，所以呀啊，这个SpaceX 呢这个星链计划呀，更多的或者说是更主要的一个目的吧，就是抢占卫星的轨道啊。毕竟这个卫星的轨道吧，不像我们这个陆地或者海洋啊，根据这个国家或者海洋法啊划分了主权了。那么这个低轨道卫星的轨道并没有这么划分下来，所以在这个有限的轨道上呢，你把卫星打上去，那个轨道就是你的了那么其他的国家呀不可能给你打下来，对吧？一旦把你的卫星打下去，就等于跟你宣战了嘛。所以如何抢占更多的低轨道卫星的轨道，在未来就变得非常的有意义。所以说呀，这个未来的国家的主权呢就已经延伸到太空了。那当然看到 SpaceX 呢这么搞中国也是坐不住了。所以中国卫星通讯集团呢发布了一个 KA 卫星宽带无线计划，也就是中兴无线。那中兴无线呢要构建卫星宽带无处不在、无时不有、无人不想的一个信息盛世。简单说就是打破信息孤岛，为飞机、高铁传播以及偏远地区实现这个宽带接入，让宽带接入能够实现呢海陆空三维立体式的全方位的覆盖，那么实现万物互联同时中兴无线未来还要建设高低轨星座结合的覆盖全球的天地融通的天基网络体系，满足宽带中国以及一带一路沿线国家地区的宽带通讯需求。这个简单说吧，中国这个中兴无线和这个 SpaceX 呢是非常像的。首先大家就是要抢占这个低空的卫星轨道，其次从中兴无线这个意思来看也是要搞这个全球的免费网络不过中兴无线还是比较现实一些首先是搞中国的这个海陆空三位一体的这个 WiFi 的全覆盖，那么其次就是要给一带一路的沿线国家搞这个海陆空全覆盖的这个 WiFi 吧。
那么像前面说的啊，这个 WiFi 并不是说啊，像我们用路由器发出这个 WiFi 使手机打开就能接啊，而是啊，这个地面要建设基站，那么接收它的卫星 WiFi， 而且这种卫星 WiFi 呢，更适用于人口稀少的地区啊，这个人口密集的，居住区呢啊，更适合于宽带的接入。那么同样了，这个飞机呀、啊火车呀、还有这个船呢等等啊。也更适合接收啊卫星 WiFi， 对吧？在这个飞机上或者高铁上啊做一个基站了，就可以把这个 WiFi 接收，然后再分享给啊飞机上的乘客啊等等等等等吧。第二步呢啊就是把这个啊卫星网络呢分享给一带一路沿线的国家。那么一带一路沿线的国家呀啊，根据第二次一带一路的峰会，已经100多个了。基本覆盖了这个世界上大多数的国家了。那么这就涉及到一个问题啊，就是成本的问题。那么事实上啊，以前星链计划也讨论过了，这个马斯克的这个星链计划呀啊，未必一定要收回成本。那么一旦你掌握了这个流量入口啊，或者说是其他国家吧，也或者是中国的啊，这些啊人口偏远的地区，或者是这个车船等等吧。那么一旦你掌握了这个流量的入口，别人呢必须要用你的 WiFi 的时候，你挣钱的途径就会变得很多了啊，就像以前的游戏是收点卡的，后来变成了免费游戏了，对吧？啊，游戏免费之后，你可以收道具的钱嘛。同样的啊，你掌握了流量的入口的话啊，你就可以通过这个手机应用了 APP 了，对吧？这个苹果手机啊，它很大的一部分收入呢，是来自于Apple Store 的。啊，苹果手机的出货量大了的话，对吧？那么你在苹果手机上要下载啊付费的也好，或者其他的软件也好，你只能通过啊 Apple Store。那么通过 Apple Store 呢啊对这个 APP 的垄断啊，它就可以呢获得很高的收入了啊。这个 WiFi 也好，流量也好呢、也是一样的了啊。那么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中兴无线的计划看成中国版的啊星链计划，只不过看中国这个计划嘛更务实一些啊，它的步子呢迈得更谨慎一些啊。这个SpaceX 呢可能吹的有点大了，这也是啊继贸易战之后啊中美全面对抗所延伸到的另外一个领域啊，就是外太空领域啊。就是争夺这个近地卫星的轨道的数量吧。同样、对中国来说也涉及到另外一个问题了啊，就是以前啊 SpaceX 的这个免费 WiFi 要覆盖全球的新闻在国内很多讨论了，对吧？说那中国这个墙怎么办呢等等等吧。那么今天这个事情啊又开始反向操作了啊，这个不是中国要抢啊 SpaceX 的免费网络了，而是中国要把这个免费网络呀啊推广到世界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中国的墙怎么办呢？这是一个很有趣的话题啊，那以后有可能会探讨一下啊。那今天简单说一下吧。那么随着中国产业的发展，尤其是互联网产业的发展啊，可以翻看一下我以前说中国为什么要建墙。那么它很大的因素吧，和其他产业一样，你落后的时候你就要保护。那么当你强大到一定的程度上的时候呢，你自然就要放开，就要主张啊全球贸易，就要把自己的这个网络模式，还有这些那 APP 也好，先进的网站也好，先进的经营模式也好，推广到全球。那么这个中兴无线呢，其实大概也是这个思路嘛。那以后啊，中国的互联网企业啊，更多的是要走出去。你走出去的时候呢啊，这就不是你要抢别人了，就是别人要抢你了啊。事实上我们来看啊，从去年开始，那么中国的互联网啊陆续开放了一些网站啊，以台湾的网站为主吧。这也是中国未来吧在这个墙上的处理方式。首先有一些法律上的啊，譬如这个 Xvideos 等一些黄色的暴力的网站是不能在中国开放的。那么其他的一些网站呢啊，中国政府会陆续的解禁嘛，但是同时啊也要求这些网站或者 APP 遵守中国的法律。事实上谷歌之前搞了一个蜻蜓计划，也是为了能够重新回到中国所做的一种尝试吧。同样中兴无线中国这个免费 WiFi 啊要推广到其他国家去，同样的道理，那么也要遵守其他国家的法律了啊，按照其他的国家的法律吧，对自己的网站的一些东西吧
做出一些限制。事实上，谷歌、YouTube 也好，也是如此啊。那么，如果我们挂 VPN 的话，你挂到这个东南亚区或者到挂到欧盟区啊，也有一些东西是不显示的啊，它会提示你了。根据你所在国家的地区或者法律，那么这个视频呀，不能给你看等等吧啊。所以啊，未来中国的网络吧，或者说这个墙吧，会是一个逐步的、有序的一个开放的过程。那好了，这期视频就录完了，喜欢的请订阅一下。